第一位成为台湾小姐的原住民。哦，哎，不错。哎呦，赛德克。赛德克，危险危险危险，危险。若眼，牙齿上有啊？这个成年槟榔渣。我真的不会唱歌。那你就要关节吉他。我害羞。我可以摔过肩摔他。不要。过肩摔他就好了。Stark in the surface in the flashlight. You're getting me, getting me through the night. 你好。油奶，油奶，油奶，油奶是第一位成为台湾小姐的原住民。哦，掌声欢迎什么什么小姐？而且曾经到台湾加拿大去参赛，哇塞！我是台东的阿美族，阿美族，阿美族，怎么阿美族长这样？那什么东西啊？我很端正的，对的。哇塞！那个秀琴怎么这样？我现在都不知道阿美族女生进化到这种地步。什么叫进化？喂，我退化的是秀琴姐的。他们都会带一个槟榔包嘛，对不对？对，情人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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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们只讲槟榔包了。哦，赛德克，赛德克，危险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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只要不要得罪，会出场。我跟你讲，那你好白哦。对啊。不是看我这个，莫名其妙。你们两个常常晒太阳，我也没讲什么。你肯定要见到太阳很亮。所以你的爸爸妈妈都是赛德克，还是我妈妈不是？哦，妈妈是就是汉人，所以比较白一点。但是我们家族都很白，都很白，对，遗传到妈妈的皮肤，那么比较白，那么晒太阳哈，就。就是麦克风小姐，就是你是哪一族的？我是台湾族。哦，台湾族的是这样哦 ，Joyce。对，哇，好好看，轮廓好深哦。对啊，好像外国人。谢谢。他的眼睛好像外国人一样。对。现在单身吗？单身。哇塞，好可惜啊。你也单身？没有，不是。你呢？不是，好可惜哦。王洪恩也是布农族啊，王洪恩啊，王洪恩，对，王洪恩，笑笑一笑，对，王洪恩，我想起来，若眼牙齿上有啊。这个成年槟榔渣，又有一颗那个亮亮的。对啊，成年的槟榔渣。哇，你槟榔吃很凶哦。挺凶的。那请问你是什么族？我是阿里山州族。州族，州族。你好，萨利嘎嘎马布隆及尤奈嘎古。等下，你这个第一句话是台语吗？奈何？奈何？奈何是你好的意思。你好。你的原住民的名字是？阿贝巴索。阿贝巴索。对。那你会跟人家问好吗？好。圣诞节是巴黎，阿贝巴索阿姆达嘎亚古。哇塞，优雅的感觉，温柔，优雅优雅。男生的男生就很凶，不是说霸就在做霸。你闭嘴啊！你在破坏我们男生啊，男生。也是很凶啊，无尊哦。来，就是就是你，可以吗？预备起。好，他们这个就是用微笑代表一切。打败丹麦马布拉，加恩迪二人。哎，阿牛。啊！骗我们再讲一遍去。阿彪彪。阿彪彪。你是刚刚有点蛮屌的，蛮屌的。你怎么这跟主人交代的？因为再一次证实了一遍。那我换一个好吗？好，我换一个打招呼的好吗 ？OK。Yuki Wasu, Naudosku。想这么多族，到底要用哪一族为基准？这个国内官方统计，我们有43种方言别。哦呦，台湾族我就有四种了。不同族群，那你们都怎么沟通吗？打完之后讲国语啊。这两个原住民聚在一起，不是还讲国语吗？国语才是真正的母语啦。这是我们第八届台湾小姐冠军的皇冠。哦，这那后面还有一个小的是？小的是也给大家看一下，就是我今年代表台湾出去比赛，比全球小姐。啊，那这是非常荣幸能够代表台湾拿到 Disco Queen。Disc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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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Disco。
样再给我们看，怎么调？帮你拿。不好意思，没有没有彩排，没关系没关系，可以了，突然就不用彩排了，上去了，我们怎么继续啊？就让我来一个背。有有有。对焦对会了，搭讪搭讪搭讪，好，谢谢。你说你的烦恼是大家说你像外国人，你会不会多心呢？不会啊，我像哪一国人？菲律宾。我常常，我之前常去中立，就被中立的朋友说，从后面拍我说，印尼，印尼，火车站的，对啊，火车站会这样，火车站直接拍你，爬过来买饭，带来买饭。他们说 beautiful， 那时候我很帅，我应该说 handsome 才对，不是说 beautiful 才对。你像，好像，很像哎，对，他们都这样子。会喝两杯的请举手。米酱，米酱，你刚刚没有举手，是不是？你也会喝两杯啦？其实我本来是不喝酒的，对，然后后来就朋友就说你们原住民都很会喝，那我想说。是吗？我自己也不知道。然后有一次就大学就跟朋友一起去喝酒，然后就喝到一半，就我以为我会醉，就没有想到奇怪，怎么越喝越清醒，大家都倒了，有点无聊这样。不要退休，你这个是发暂帖，知道吗？是发暂帖了呢。蔡翔不像会喝，他会喝两杯，很秀气呢。我还蛮喜欢喝酒的。对呀，等下你知道今天的主题是什么吗？亏你长得像日本妹啊，画面啊。我是不太会喝，你三杯，可是也不太会醉倒。哇塞，哇塞，不太会倒。不要回避，你讲这很，你这讲很哲学。就是一直在茫茫的状态上面啊。哦，但是不会晕倒，不会直接倒。哦，是哦。嗯。尤奈会喝酒吗？其实我不太会喝。我看得出来。啊，对。像蔡翔，我就吓一跳。真的。因为在我们部落里面，就是要围圈圈，然后大家一起。就是喝酒，那就会有一个人起来倒酒。对，我跟他倒完一圈之后，就可以回去房间里面休息了。哦，你是负责倒酒那个？对啊，就是因为大家轮流，那一杯大家就说，哎，你先喝，然后大概二十几个，就每个就二十几杯，你就可以回去房间休息了。但是你还是可以喝二十几杯啊？没有，就大概喝到五杯就差不多了。哦，就是可以晃晃晃。不会喝酒？不会。真的不会，你可以喝到多少？你可以喝那个脸就是会喝吗？昨天急死了。不是，哎，等一下，我们今天讲这个误会是汉人对原住民，你们怎么原住民误会原住民？对，就是像这样的误会我，是不是？所以啊，奇怪，我想说他怎么没有喝，肤质还会这么差？对。才想千杯不醉，从来没喝醉过。哇塞。对，因为我之前在国外的 bar 看到，就是亲眼看到有人就是喝到吐出来，但是我第一次看到有人真的可以吐出东西。然后我回来之后，我就一直觉得我也好想体验那种感觉。想吐。对，就是我想。可以靠怀孕，不一定要喝酒。我想要有那种什么叫做真的喝醉无意识的那种感觉，所以我就有一次就喝那个伏特加，然后我就一直喝，然后喝到最后我就觉得我很饱，然后很不舒服。就这样喝撑了啦，对，就是很饱，然后那你大概喝了多少？就是半瓶，可是有加调酒，哦，有加别的饮料，有加调的，很厉害，很厉害，没有醉嘛？没有，就是很饱，一点感觉都没有，就是很饱，可能喝八八奶这样，还是会晕晕的啦，一票这样子，还是有点晕晕，但是不会到达那种像我们东倒西歪这样。对对对对，原住民有对啊，没有吗？如果是族群来分的话，阿美族真的蛮好笑的。阿美哈，泰雅族就蛮据点的。是，对啊，据点讲话就据点，就大，对不对？就有一次就是跟不喜欢阿美族的朋友，我们去餐厅吃饭，然后刚好那一群就真的就是九族十族，就很多一群就是不同族的这样，然后。那时候阿美族特多，然后他们就说：“哦，那我们来就是来表演，因为有喝酒嘛。”然后就他们就很嗨，三秒就整个全场就是连门口，然后都一起来跟我们跳舞。好，来第二组来泰雅族这样，然后因为我们泰雅族很不想输，那种赛德克的那种精神。后来我们就也是一群哦，然后一上去之后，然后就我们永远就唱那个我们的那个。你不会说了，你不会说了。对对对对，再说，就永远，因为阿美族他们可以连唱十首，就是那种很嗨的歌。一到我们之后，你不会说，然后前面气势很重，然后你不会说，然后就整个
荡掉，荡下来。那好，我们先去看一下主角。你没说啦，你没有，你没说啦，你没有。你没说啦，你没有，你没说啦，你没有。你没说啦，你没有。你看，这已经是全部的人都会唱。你没说啦，你没有。歌，所以我们永远就是那一首。你们是出来叫人家冷静的吗？对啊，你没说呢，你找我吗？对啊，你应该是你们阿美族什么歌唱？阿美族很多歌啊，你随便来一条，预备起。朋友们，大家来唱这一首歌，看谁是幸运臣，嘿。是不是这一位？是啊，嘿呀！不会，稳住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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是我。因为观众要求，他们说是我就要跳了。啊，对对对。寒冷那地老，银河一样一样海洋啊嘿啊那那都。康哥他们不是都应该会站在两个山头然后对唱情歌那种吗？那是客家的，就唱那种妹妹坐船头光着山上走，康哥在唱那个田径，然后还有跆拳，跆拳啊，哎呀，不好意思，失敬失敬。还有呢，关节技，关节技，他现在很沉默，你是怎样？哇塞，叔叔害羞，但是你会关节技，爸爸教的。来来来，我们来，我们来示范一下。佳音，这个出手是不留情，柔道就好了吧。柔道会摔死的，你看，如果他伸手摸你，你要怎么样制服他？我要摸他，是不是？康哥，谢谢。会吗？我摸得很慢哦。不用客气，客气。哎，不是怎样？怎么了？他太脏，不想摸的。我会害羞。哦，该不会？哎呦，神打，你把他带过去了，快点！单身，所以规矩是欺负之轻就成婚了。有这么好的事啊？你会害羞，我就不逼你。真的？那我拿过的麦克风，你会不会怀孕？要不会。原来是对我没感觉啊。这个是腐烂的，那个是电影，都是施孝荣害的啦。班长，施孝荣，施孝荣害，你刚刚配施孝荣的那一位，帮施孝荣配音的。对，刚刚也有讲的啦。对啊，对啦，对啦，都施孝荣害的啦。太刻板了，就我们，对我们可能跟你们。大家说话我们都会比较震惊一点，可是如果跟我朋友讲话，我可能就会直接三 D 不是，就是比较很严重的口音，对，就母语的口音那种，对对对，可是就等于乡音了，对对，然后但是旁边的人听到就会很想学，可是学的时候就说哎的啦这样子，可其实明明就不是，哦对不对哈，小时候我们以前如果有口音的话是要被站着，是要挂牌子站在讲台上面的呢，真的，因为是报告班。请说国语。小学的时候是谁干嘛怎样都会这样啊，在手机的时候怎样呢怎样都没有拼啊，哦其实没有加入线啊，哎呦，那你们里面会唱歌的一个你也会来嘛，来唱一下，唱一下唱一下妹妹坐船头吗？不是。I got an idea, but like I shouldn't die. I look around at me, seeing a sweet life. I'm stuck in the dark, watching my flashlight. You're getting me through the night. 哦哟，干净，这个主语说的真好啊！干净啊，我真的不会唱歌。那你就要关节吉他，你选一个。我可以摔，过肩摔他就好。不要，过肩摔他就好了。